王何鸿燊与三太太所生的女儿何超莲一向是恋情不断。早前有媒体爆出，22岁的何超莲与歌手吴克群地下恋情已有2年，这才终于有了个固定男友。不过由于是异地恋，两人见面次数极少，身边也都是绯闻对象更迭不断。不过虽然大家公认两人恋情，但两人自己却对感情闭口不谈。近日何超莲又被拍到与一陌生男子逛街，举止亲密，让他的感情世界更加扑朔迷离。11日，何超莲一袭休闲打扮大秀美腿返港，看到大批记者立即以玩具小熊遮面，企图火速逃离机场，直到听到大家的声音才被迫停下来拍照。被记者提问也是三缄其口，当被问到手中玩具是否是绯闻男友吴克群所赠时，何超莲才立马开口回应：“超莲系咪啊？系群送俾你噶个公仔，你望住我讲得噶啦，唔好望住佢，唔关佢事噶，唔关佢事，系咩？要啊，使唔使讲嘢噶？”东兴娱乐整理报道。